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4年的9月10号。今天的经文是以赛亚书38章第10节到20节，约书亚记第8章第8节到23节，希伯来书第12章第3节到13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警戒。以前在当兵的时候，牧师是专门在管弹药库的，在守卫呢，警戒半夜的哨岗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因为呢，弹药库是一个军事重地，在营区里面的士官兵就必须要随时保持警戒，以免其他闲杂人等可以进入破坏。警戒是为了防御不好的事情来发生。那基督徒也应当要在生活当中来警戒，要跟随，要听从上帝的诫命。以色列人领受了上帝的应许赐福，进入了应许之地。他们攻取了耶利哥城。上帝提醒以色列人要按照上帝的话去行，去遵守上帝的命令，并且当他们进一步去攻打爱城之后，更要警醒的去遵守上帝的诫命。约书亚记第8章第8节到23节记载了这一段的提醒。你们占领这城以后，要遵照上帝的命令，放火烧城，这是我给你们的命令。于是约书亚派他们出去，他们来到爱城西边，伯特利和爱城之间的地方，在那里埋伏。约书亚跟人民一起在营地过夜。第二天清早，约书亚起来，召集军民，他和以色列的长老们率领部队向爱城出发。约书亚他率领的部队往城的主要通道推进，在城的北边扎营，他们跟爱城之间隔着一个山谷。约书亚派出了大约5000人埋伏在城的西边，在爱城和伯特利之间，军队的布置是这样子的：主力部队在城的北边，伏兵在城的西边。当晚，约书亚在山谷过夜。爱城的王看见约书亚的军队，立刻出来迎战。他召集所有的部属，往约旦谷上次会战的地方跟以色列人交战，不知道后面有伏兵要来袭击。约书亚和他的军队假装撤退，往旷野奔逃。爱城的人丁都被征召出来追击以色列人，他们越追离城越远。爱城的人都出来追赶以色列人，就留下了空城，没有人守卫。那个时候，上帝对约书亚说：把你的矛头指向爱城，我要把这城赐给你。约书亚就照着做了。他举起矛来，伏兵立刻从埋伏的地方出来，直奔爱城。占领了城，马上放火把它烧毁。爱城的人回头一看，只见烟火冲天。这时往旷野奔逃的以色列人转过身来攻击他们，他们无处可逃。约书亚和他的军队见伏兵已经占领了爱城，城也开始烧了，就转身击杀爱城的人。
这时，攻进爱城去的以色列人也出来接应。爱城人被以色列人团团包围，全部被杀，没有一个人逃脱，除了爱城的王，没有一个人活着。爱城的王被活捉，就带到约书亚的面前。希伯来书警惕基督徒要仔细的思想耶稣基督的作为，也当思想上帝对我们这些犯罪的人的管教。透过上帝的管教，让基督徒能够得到警戒，得以遵循上帝的道路。希伯来书12章第3节到13节的经文这样说：想一想他的经历，他怎样忍受罪人的憎恨，所以你们不要灰心丧志。你们跟罪恶斗争，还没有抵抗到流血的地步。难道你们忘记了上帝怎样劝勉儿子的话来劝勉你们吗？他说：我的儿子啊，要留心主的管教，不要因他的责备而伤心灰心，因为主管教他所爱的每一个人，鞭打他所收纳的每一个儿子。你们要忍受管教，因为你们受管教是表示上帝待你们如同儿子一样。岂有儿子不受父亲管教的呢？如果你们不像其他的儿子接受管教的话，你们就不是真儿子了，而是私生的。对于肉体的父亲，我们接受管教，仍然尊敬他们。那么对于灵性的父亲，我们岂不是更加的顺服，以求得到生命吗？肉体的父亲凭着自己的意思暂时管教我们，但是上帝的管教是为了我们的好处，要使我们有份于他的圣洁。我们受管教的时候闷闷不乐，可是后来那些因管教而经历过锻炼的人，能够结出平安的果子，过着正直的生活。因此，你们要把无力的手举起来，把发抖的腿伸直，要时常走在笔直的路上，使跛了的脚不至于完全残废，反而重新得到力量。基督徒要因为上帝的警戒而能够走在笔直的正道上，重新得着力量，求主帮助拯救。以赛亚书38章第10节到20节，请兄姐自己来研读。恳求上帝赐给我们诫命，引导我们走义路，让我们能够得到管教，帮助我们警戒，不走在偏路。求主帮助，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